深圳卫视记者就针对下一阶段我国流调工作重点向流调和溯源是此次事件的非常重点的工作之一。最近我们经常会听到流调这个词，流调成为疫情防控热词。在这次新冠疫情中，流调一词频繁出现。那么流调是什么？它是如何保护我们的呢？流调是流行病学调查的简称。流行病指的是通过飞沫、接触或者文字在人与人之间传播的疾病。古时候的天花，19世纪的霍乱，80年代的甲肝，2002年的非典，2013年的禽流感，还有肝炎、麻疹、猩红热、流行性出血热、黑热病、疟疾、肺结核、血吸虫病、疱虫病、麻风病、流行性感冒、流行性腮腺炎、痢疾、伤寒等等等等等等。流行病学调查有点像公安的破案工作，通过各种线索调查排摸，不放过任何蛛丝马迹。简单的来说，就是要调查你的病是从哪里来，又会到哪里去。你从哪里来，要到哪里去？面对未知的流行病，很严肃地说，我们没有办法迅速了解病毒的起源，所以我们更重视去了解你是如何得病，有可能会传染给谁，从而把可能被传染的人给隔离起来，防止病毒进一步传播。我灭不掉你，但是我可以困住你。哇，好厉害！这是我们用棋子做的新冠肺炎传染检疫模型。新冠肺炎通常有1到14天的潜伏期，潜伏期内患者看上去和正常人一样，当发病后就被迅速隔离。但是单单隔离发病的患者是不够的，因为在他发病前已经把病毒传染给了相近的几个人。我们流行病学调查就是要把跟他密切接触过的这些人找出来，阻断病毒进一步传播。让我们看看实战中流调是如何发挥威力的吧！加油，奥利给！医生，我发烧了，先量体温看一下。哎呦，这么高呀！最近有离开过上海吗？昨天刚从湖北回来。那先做个 CT 看一下吧。这里是闽实中心医院，经专家会诊，发现一例新冠疑似。疾控中心接到报告后，立即派出消毒组、采样送样组以及流调组到达医院开展工作。就这样，我们流调组闪亮登场啦！你好，我是闽实疾控的，我现在要对你做一下流调。好的。你的姓名是什么？杨展，年龄13岁，电话177-174。这是上海关于新型冠状病毒的流调表第5版，上面详细列明了患者基本信息、发病就诊、危险因素与暴露史、实验室检测等等的信息。当然，又是填完流调表仍然没有办法让你详细的了解整个病毒的传播链，甚至没有办法让患者知道他是在哪里得病的。这时，流调人员就要依靠柯南般的思维去发现那些微不足道的线索，毕竟真相只有一个。2020年1月，上海黄埔疾控流调小组侦破了一起跨区跨省聚集性疫情。流调小组的叔叔阿姨在排除了理发店、棋牌室、幼儿园、广州的饭店、安徽蚌埠的婚礼后，最终锁定了蚌埠的一家健身房。所以流调看上去很简单，其实背后的付出是惊人的。因此，积极配合流行病学调查是公民的应尽义务，这也是为当前抗疫做贡献。同时，我们也要养成个人卫生好习惯，疫情期间不聚集，人多场所戴口罩，
每个人都是防疫链条上的重要一环，人人防疫才能取得最后的胜利。面对未知的病毒，我们无需害怕，有无数人用行动守护着这个城市。让我们致敬每一位默默奉献的英雄。